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最近天气多变，反复无常，孩子们感冒的也特别多。感冒了之后，最头疼的就是咳嗽问题啦。我家孩子体质比较弱，每次感冒之后咳嗽数月才能好，又不忍心让孩子吃太多的药物，所以每次咳嗽都非常让人头疼。这次带孩子在楼下遛弯的时候，碰见一个妈妈，我们聊了起来。她给我介绍了一味中药，说这个中药可以当茶喝，喝起来口感特别好，孩子也爱喝，平时经常喝，可以止咳化痰，对于咳嗽效果是非常好的。没想到这样给孩子喝了几天，他的咳嗽竟然好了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来准备2克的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茶口味甘甜，饮用方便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、清肝润肺、防暑降温、调压降脂、美容养颜的功效，对于与烟酒过度人群、咽喉肿痛、热伤风等引起的咳嗽、咽喉炎、气管炎患者有特效。平时我们上火啦、咽喉炎和气管炎患者用罗汉果泡茶喝，缓解病情。罗汉果茶可以保护嗓子，还可以治疗风热、袭肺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咳嗽不爽、咽喉肿痛。罗汉果花茶还是一种防治高血压、高血脂、肥胖症的果品。罗汉果花茶中含有的成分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和肥胖症。罗汉果花茶虽然喝起来味道是甘甜的，但是它是没有糖分的。罗汉果花茶具有清热、凉血、润肺、滑肠、排毒的作用，并可以美容养颜，是减肥的最佳饮品。再来准备2克的菊花茶。菊花也是一种中药材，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饮用的一种茶饮。菊花有哪些作用呢？第一，菊花可以疏散风热，可以治疗上火，能够疏散肺经风热，经常用于治疗风热感冒或者温病初期、温邪犯肺、发热、头痛等问题。第二，可以清热解毒。菊花可以清热解毒，由于菊花微苦偏寒，对于各种疮毒都有非常不错的效果，常与金银花、甘草同用。第三，可以抗菌。菊花可以抗菌，菊花含有挥发油，这种挥发油可以有效地抑制多种细菌活性。其次，可以抗心脑血管疾病。菊花中含有一种叫做黄体酮的物质，这种物质可以抑制冠心病、高血压和动脉硬化。第五，菊花可以降血压，消除癌细胞，扩张冠状动脉。菊花还可以消除浮肿，如果眼睛疲劳或者是浮肿的问题，可以多喝一些菊花茶，对于恢复视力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把菊花和罗汉果花清洗干净捞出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0克的百合。中医认为百合甘凉清润，食用后能进入心和肺，长期食用能起到清肺润燥的作用，还有止咳、清心安神的效果。百合对于燥热咳嗽有很好的疗效，所以经常燥热咳嗽、身体虚弱、心神不安的人群，可以适当的多吃一些百合，会有很好的疗效。百合中含有多种物质，对于人体有很大的好处，其中的生物碱能够有效的预防白细胞的减少，对于因为化疗和放疗导致的细胞减少有很好的疗效。此外，百合在人体中还能够促进和增强细胞的吞摄功能，提高机体的免疫力。百合对于癌症有预防的效果。百合洁白娇艳，鲜品富含粘液质以及维生素，对于皮肤细胞新陈代谢非常有益，经常食用有一定的美容护肤的作用。我们把百合清洗干净，然后也加入盘中备用。
再来准备8克的甘草，甘草可以清热解毒，当牙齿肿痛上火时，可以泡一些甘草茶来喝，夏天可以多喝，可以防止上火。甘草片还可以补脾益气，中医上经常提到脾虚这个名词，脾虚的情况下导致失眠、多梦，甚至还会出现一些比较严重的情况。当症状比较轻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用甘草片来泡水喝，可以很好的缓解这种症状。甘草泡水喝可以止咳化痰，甘草对于止咳化痰是有很大的好处的，尤其是对于气管炎或者是肺气肿导致的痰多问题，咳嗽严重的时候可以多喝，整天把它当作代茶饮，对于咳嗽缓解有非常好的效果。另外，甘草还是一种能够解毒的中药材，它的解毒功效特别的明显，能够加快人体内多种毒素的分解与代谢，能够降低它们对人类身体的伤害。平时出现食物中毒，能够直接服用甘草解毒，用它解毒的时候可以搭配绿豆一起煮水，能让人们食物中毒的症状很快就减轻。清洗干净的甘草也放入盘中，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然后加入大约600毫升左右的清水就可以了，给它煮上25分钟，有时间的可以多煮一会儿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您的每一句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可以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这道茶在煮的过程中就已经满屋飘着花香味，甘草和罗汉果花都是甘甜，非常的清香，喝起来的口感特别的好喝，孩子也特别喜欢喝。时间到后，我们直接关掉电源，然后把它倒入杯子里面，晾至温热的时候就可以喝啦。这道茶里面加入了菊花、甘草、罗汉果花还有百合，这几种食材都是非常的健康，平时喝还可以预防感冒，保护我们的嗓子。这款茶可以帮助我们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补脾益气，对身体有非常多的好处，三高人群也是可以喝的。这道茶虽然喝起来是比较甜的，但是它是没有糖分，所以三高人群可以放心的饮用。对于久咳不愈、咳嗽、痰多、支气管炎这些疾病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